懂你的人不会跟你讲客气，爱你的人不会跟你讲道理，真正懂你的人才不会跟你讲客气，跟你讲客气的恰恰是陌生人或者交情尚浅，真正懂你的人才是你的好朋友，他们会为你担忧，为你着想，你有什么缺点他们会直截了当指出来，真正爱你的人才不会跟你讲道理，跟你讲道理恰恰是一般关系或者普通朋友，真正爱你的人才会跟你任性无理，胡思乱想，胡搅蛮缠，因为爱所以在乎，所以吃醋，所以毫无道理。懂你的人不会跟你太客气，因为懂，所以他知道你的软肋和脆弱，因为懂，他也不会去伤害你，因为懂，他想让你变得更好，才会毫不客气对你直言不讳，指出你的不足，希望你更好。因为懂，所以不怕得罪，真正的朋友经得起风雨，经得起质疑，经得起时间的考验。不懂你的人不会为你瞎操心，不会为你打抱不平，不会对你直言不讳。不懂你的人，他们会对你非常客气，会说一些很舒服很入耳的话来恭维你。很多人很喜欢听好话，很多人都会被迷惑，殊不知忠言逆耳才是真朋友。爱你的人不会跟你讲道理，很多人在爱情里都忍受不了对方的胡思乱想，都觉得对方毫不讲理，其实为你胡思乱想的人才是真正爱你的人。爱你的人眼里容不下一粒沙子，爱你的人才不会跟你讲道理，正是因为爱你才会把你时刻放在心里，才会在你跟异性接触的时候无缘无故发脾气，无缘无故吃醋伤心。世界那么大，没有人会无缘无故把心思放在你的身上，而能为你胡思乱想的人其实也就是真正爱你的人。如果你遇到一个为你胡思乱想的人，请一定好好珍惜，有个懂你的人在你周围给你指点人生，有个爱你的人在你身边陪你打闹说爱，其实就是幸福。很多时候我们看似毫不客气毫不讲理，但是他们却是最在意你的人，请你一定要珍惜。